拱守上帝的话，旧约列王记上第8章540到66节。也是咱做伙来读。所罗门伫耶和华的大前，头无跪拜，手存天天，所对耶和华祈祷恳求的，已经祈祷明白，就是啦。伊所听的，大声祝福以色列全会众讲。耶和华是应该着何乐的，因为伊一切所应允的，手续平安，予伊的百姓以色列。伊若落伊的路福，无些所应允的话，好处落空。愿耶和华咱的上帝，甲咱天地。亲像伊甲咱的所定的一样，愿伊无离开咱，无放散咱，互咱的心归向伊，来行伊一切的道路，守伊所命令咱的所的诫命，伊的律例，伊的法度，我当伫耶和华的面前。所祈求这个话，愿这个话离离分离咱的上帝，耶和华，各日日照代志所发的，为伊的百看大，甲伊的百姓以色列看大，互地上万百姓知，耶和华是上帝。伊是我无败的，所以你的心就顺从耶和华咱的上帝，遵行伊的律例，守伊的诫命，亲像平安的话。王甲以色列众百姓三甲耶和华的面前献祭，所罗门献上温祭，就是献互耶和华的牛22000只，牛12万只。安尼，王甲以色列众百姓为耶和华的殿行献礼。当迄日，王分别耶和华殿前以中的所在，伫遐献烧祭、素祭、甲谢温祭的油，因为耶和华头前的东华伤势，为用温礼遐的烧祭、素祭、甲谢温祭的油。彼时，所罗门甲以色列众人，就是对哈马的路口到埃及的溪，拢甲伊自己做大会，但听耶和华咱上帝的面前，守节的7日，做7日，用14日，第8日，王祭百姓去，伊就甲王祝福。因为耶和华对伊的路福、代志，甲伊的百姓以色列所施出的一切的恩惠，就欢喜心内快乐，大家乐意因的福美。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、照伊的话来行的人。今日有牧师要甲咱分享信息的题目是应允实现了吗？时间到有牧师。各位兄弟姊妹，以及伫线顶甲咱三甲主持的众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望上帝平安，甲咱大家三甲伫地，常常伫地。今仔日经文所读的，实在是以色列，咱读若是对圣经较熟的，读甲呾感觉是即个以色列王国的历史内面一个
官方的所在吼，哇，献殿啊！而且呢，这个所罗门对伫耶和华来献祭，对上帝献祭煞呢，佮祝福众百姓，哇，实在是一个真官方的所在啊！而且呢，看这吼，献祭油啊，烧甲安尼吼，殿内迄个坛。接袂煞吼，煞在院内另外一个所在吼，迄几啊万只牛哦，安尼一直烧啊，哦，哇，实在是官方的所在。所以呢，咱着爱问一个问题：即个应允敢有实现？因为咱读了即个圣经的后壁面，就无，刷落来遮的以色列王国吼，甲犹大国吼，遮的王无惊耶和华神来上帝看了正的代志，而且呢，佮灭亡去。安尼，咱要安怎看待伫遮写了安尼遮尔啊欢喜、遮尔啊敬虔的话？而且呢，我来甲大家看吼，即张图，我叫 AI 爱画吼，画了吼爱有够即个英美，爱有够即个华美。爱用巴洛克的即个风格来画一张图吼，爱有够水吼，爱互大家感受到迄个水气千万条的迄种感受啊！安尼有无？AI 实在真厉害，水气千万条啊，烧落啊！上帝吼欢喜即个祭所罗门王祈祷，所罗门王佫不止缘投吼，无像台仔顶即个大箍的。AI 是会咬啊，但是咱若好好读圣经，愈读呢，心内迄个摇移就愈大。落尾手发生啥物代志？即个缘投的哪会走前了遮紧？头前遮长的即个篇章，拢咧写讲伊偌敬虔、偌欢喜祝福祈祷求智慧起圣殿几啊章的即个文字拢咧写，结果呢要走前足紧的11章11章用13节，佫毋是一章哦，毋免一章哦，13节13句经节就走前去规个就堕落哪会遮紧？奇怪，哪会遐短写遐短规个人就走前，规个国家就走去前去拜偶像乌白来啦。这足恶解说嘛，头前写遐济，即个人外敖，佫求的要求金银财宝，要求着乐土，要求地宝，结果呢，哇，求智慧，上帝偌欢喜，遮忠孝东路，重庆路，毋若重庆路忠孝东路，拢总赏赐互你，结果我撇一个，毋免等因子孙来拜了，家己就拜去，为虾米啊？咱读圣经检查无有即个谣言吗？无有即个疑问吗？一定有诶嘛！注意哦，听故事，听所罗门拍谱啊，哇，花美啊，哇，安尼吼，哇，耶和华欢喜啊，哇，安尼吼，即个欢喜，即个祭啊，安怎？结果撇者，为虾米？好，今仔日诶讲道内面，我就试咧来解说即个情形。原来毋是短的时间呢。列王记的即个作者，咱看头前，比如讲前造日的迄个咧讲殿内吼，迄个约柜啊，伊讲迄个光啊吼，检灯啊凸出来迄个幕，伊阁有一句话，伊讲甲今仔日甲当嘛是安尼，所以表示即列王记即个作者写落来是王国的事啦，是犹大王国阁伫咧啦。所罗门王的子孙搁咧做王的事啦，所以因的子孙搁只有细力的搁咧做王，所以列王记的作者咧写的时是足厉害啊！伊会甲一寡的线索、蛛丝马迹藏伫即个经文内面，咱着爱完整的来读，好好啊读。今仔日带大家好好啊来读，来即个来理解为虾米安尼？咱来解读即个问题。好。献祭了，耶和华上帝检视伫即个殿内面，咱起即个殿，伊起即个殿安尼遮尔啊水上帝伫即个殿内讲甲以色列人徛起。其实所罗门王伫第8章，就伫共一章的27节，伊的祈祷内面伊有反省咧。
只是伊佫真有智慧啊，伊有反省着，奇怪，即个上帝遮尔啊大，检是互我起一个殿，其实起一个足水的庙，啊，即个神住伫即个庙内面。即个观念是迄时迦南地阿兰人、迦南人、以东人，迄个时摩押人、非利士人的想法。所以伫撒摩尼书第一卷内面，撒摩尼书上卷内面，因拍出去甲非利士人相战，拍袂赢，想到的是啥？约柜捡出去。为什么？感上帝就伫约柜嘛，所以约柜捡出去嘛。结果上帝互因拍败，啊，非利士人嘛真欢喜啊，甲因的神即尊吼抢过来，所以甲约柜捡转去。结果上帝无欢喜嘛，吼，结果就个破病嘛，吼，结果好啦，用牛啊啥，佮甲约柜佮车转来，佮车转来了后，一直甲大悲的时讲，甲迎接你来耶路撒冷啊，伊迄个观念遥远是上帝伫约柜。上帝伫约柜啊，嘿，伊对约柜就是啊，上帝就踮伫约柜。上帝是毋是踮伫约柜面顶啊？上帝创造天地万物，创造宇宙。上帝是无受时间、空间的限制，哪会着单单伫约柜面顶？所以你看，所罗门王只是的确是有智慧，伊的祈祷内面，伊有意识到上帝真正要徛起地上吗？看天甲遮的天上客拢无够遐，互你徛起，何况我所起即间殿啊！实在伊求上帝伫降临伫即个圣殿内面，伊有意识到是上帝家己的意愿，伊愿意伫即个殿内，互大家感受到伊甲遮的会众三角伫地。这就哪像咱拄则会前的祈祷相款，咱是求上帝的圣神，佮来到遮，甲咱伫地。你会当讲上帝的圣神无所不在，对，咱即马谦卑，咱是有限的人，佮一遍求上帝的圣神，充充满满运行伫咱中间，这是咱佮一遍的祈祷，吼。所以咱爱有一个即个认捌，上帝是超越一切。上帝毋是寄伫即个台啊，也是即阵花，也是即盆花，也是伫什么所在，也是只有伫教会内面。总是咱祈祷讲求上帝的圣神，搁一遍领教，是一个谦卑，是一个承认咱软弱，吼无够遐，求上帝的圣神，搁一遍来教，安尼。即时的所罗门是有意识到的哦，上帝超越即个圣殿哦，搁来。上帝对伊的回应，咱爱注意看。上帝欢喜伊的献祭，欢喜伊献即个殿，总是上帝回应伊的祈祷的时，上帝对因讲话是上帝回应。无一句讲，因为你起圣殿足水，我足欢喜，所以我要住遮。无哦，无哦。你讲无啊？伊讲你即马起好啊，所以无，伊无讲你起了足水。你即马做即项代志，我足欢喜，无哦，无哦。上帝讲的伫第9章第4节第先讲，恁若是诚实心佮正直，第3节讲，我将即个殿分别做成，是伊主动的意愿。是上帝主动讲好，即马你去啊，你足骨力的啦，恁足骨力的，好，安尼我甲即个殿分别做成。伊毋是讲因为恁起啊，这无共哦，这甲拄则讲的是相像的哦。若是讲我即马起好，安尼上帝才会来，这是一般的信仰，这是一般的信仰，这就是甲迦南人的信仰，甚至台湾民间宗教的信仰相款。为什么爱做一个像？迄个像内面爱放啥？放河神才有神，无就是放迄个啥大黄蜂啦，放一个，迄个蜂，蜜蜂佫无够力，爱用个虎头蜂、大黄蜂安尼哦，较猛安尼哦，安尼爱甲开光点眼，安尼迄个神才会大入来，是做啥即个神才会来？这毋是哦。
是上帝，毋是因为所罗门做啥伊才安怎，毋是哦。但是咱的想法，这是一般咱人的性啦，较会去想讲我做啥啊得到啥，因为这是咱人的性嘛。做功德啦，吼，我做了这啊，上帝互我啥？我做 A， 上帝互我 A； 我做 B， 上帝互我 B； 我做啥，上帝互我啥？吼，我诚心奉献，上帝互我搁较济，嘿。啊，我做我服侍啥？吼，啊，上帝你着搁互我搁较济的祝福，安尼，嘿，这是咱人的性。咱咧想的是会安尼，就是我做啥啊得到啥，吼。这其实是限制上帝，而且呢，这是什么思考呢？这是咧做工的思考啊，做工的得到这个工钱啊。我有做工嘛，所以我爱得到工钱。好，总是救赎的恩典是超越这，救赎的恩典毋是安尼啊。因为咱生命的代价太大了，而且伫咱认捌上帝进前，伫新约内面，吼，会解说，就解说了搁较明。伫新约内面讲的，就是因为咱的生命何等的宝贝，是袂用你用这个代志来量的啦。而且伫咱认捌上帝进前大声，上帝是声听惜咱，上帝的定义要拯救咱。这好理解吗？这真好理解。这就敢若讲，阮囝咱好啦，阮囝吼做虾米吼讲，今天洗碗洗好了，好，那爸爸买乐高，爸爸买乐高，好啊，今天碗洗好了，今天碗洗好了，买乐高，爸爸才爱我，这都唔对啊。我疼惜伊是因为伊就是阮囝，毋是因为伊洗碗洗了紧啊。毋是因为伊洗碗无拍破碗啊，是因为伊是阮囝啊。阮囝是伫伊即个身份，是伫伊一出世，伊也毋捌，也未认捌我以前，这就定落来嘛。所以为什么圣经我讲这是譬喻嘛？圣经为什么用爸仔囝？老母甲囝、老爸甲囝、囝儿安尼来譬如讲咱甲上帝的关系，这是互有限的咱会当去理解咱甲上帝之间的关系。咱毋免讲咱做啥物好代，上帝来疼惜咱，上帝疼惜咱，就是咱就是伊的囝儿嘛。毋是因为咱洗碗无拍破嘛，无拍破这足基本的嘛，不过即摆才7岁尔，无拍破这是爱教。这是第一点，咱爱注意的。上帝从来无讲你今仔日即个圣殿起了有够水，有够豪华好啊，地堡我来大，毋是。伊回答所罗门所讲的讲啊，恁而且有条件，若诚实心搁正直，一直强调的是这样，若诚实搁正直啦，这才是重要的。毋是讲你即个殿起了偌水，拢无安尼讲。注意看哦，耶和华的回答，注意看，过来，咱来看所罗门安尼啊起一个足水的圣殿，哇，偌水搁偌水啊，啥物拢金啊安尼金泡啊拍起哩，打起哩，拢金闪闪安尼水气千万条嘛，我拄则讲的嘛，AI 嘛足巧的拄则迄幅图真正金闪闪啦，你一看咧唰安尼金闪闪，哇，足水的圣殿。我问所罗门起王宫，伊家己的王宫起偌久？咱知无？起圣殿起偌久？起伊的王宫起偌久？伊上时起伊的王宫伫头前咱来看，而且偌大来看第6章。起圣殿，这个作者厉害的所在，单位是场轴啦，伊写场啦，一场偌长，咱先卖，因为单位都一样的，可以比较，会当比较。来圣殿呢，悬30场，长60宽20，悬拢相像。所罗门的宫殿王宫来，长偌宽，长偌长
100题，看我看50，啊，悬是同款来小学数学哦，咱就60乘20比100×50来，差几倍？超过3倍啦。即个人去伊家己的王宫，去了比耶和华的圣殿3倍，超过3倍大啦。啊，去偌久来？第7章虽讲，以前即个列王记是无分章的吼，即摆拄好分章。第6章最后一节讲起圣殿起7档，第7章一开始马上讲起伊的王宫起13档，你要2倍的时间，搁较出力啦，搁较用心啦，起家己的厝啦。你讲无啦，迄可能大抄了啊啦，真歹势。马上伫后面就讲12节，即句话才恐怖，真正恐怖。我解释互大家听。伊的王宫拢照耶和华殿的内院甲遮的龙的模样来起。你看偌豪华，伊家己起的。是比耶和华的殿超过3倍大的王宫，你要2倍的时间来起，而且佫照耶和华殿的模样来起，这是啥物意思啊？有够豪华！你看《列王记》的作者有厉害无？伊早就甲答案埋伫这内面，伫即时，这个人咧祈祷的时，这就会当解释。伊为虾米遮紧就走前去？伫即时，伊就走前去，为虾米？耶和华的内院，耶和华内院上中的所在是啥？圣所，王宫的上中央，圣经内面讲放的是啥？王的宝座，审判的宝座。安尼伊家己掠做啥？已经咧尊荣家己啊啦，已经咧歪啊啦。所以当咱即摆来看回头来看今仔日经文，伊献济献偌济，伊起耶和华的殿起了偌豪华，即个作者足厉害，伊毋免去形容讲所罗门起伊的王宫起了偌豪华，伊就一句话互咱知就好，伊拢照耶和华殿内院甲迄个龙的模样来起，安尼咱就爱知啊。即时已经咧心内已经哇！我足有钱的，哇！我要来起一个，哇！来尊叹家己，哇！尊叹家己。我毋是黑白讲呢，这是圣经内面写的啊，都伫经文内面啊，我毋免解说啊，这经文内面写的啊，我拢甲经节写出来，大家看。伊就去啊，就安尼啊。所以等于现的迄个时，伊心内咧想啥？哎呀，耶和华，你看我甲你起一个，啊，其实咧，伊家己起一个超过3倍大的，同款豪华，而且上中放的位是家己的位的所在啊，家己要大，这互咱足深的提醒呢。啊，咱家己咧，咱时常咧服侍，咱讲，咱会当讲拢是为着主啦，拢是为耶稣啦，我服侍拢是为着耶稣啦。主啊，我为着教会咧服侍，偌拍拼啦，为着福音啦，其实是为着普声，其实是为着会当伫教会内面掌权啦，会当化别人啊，化徛化掠啦，指挥别人去倒啊。咱注意啊，咱莫咱的祈祷变做一个愿望清单啊，咱莫服侍变做离交换。上帝，我服侍遮拍拼，我一礼拜吼，每一个聚会拢对甲着，后埔教会聚会以外，我外口的机构的聚会，我嘛对甲到。所以你爱安怎？你哪会无互我这，无互我迄？阮囝哪会无考着建中？这就服侍变做离交换嘛？因为啥？因为我外拍拼服侍，啥宣告？
我宣告，上帝大大赐予阮一家伙，宣告你出去吼，就一定安怎安怎。注意啊，莫宣告变做命令啊！你命令上帝替咱做代志，祈祷袂用变做吼一个 wish list， 你写讲我要啥，我要啥，我要啥，礼物清单啦，吼，我过生日我要啥，我要啥。啊，服侍咧，我都遮拍拼服侍啊，你哪会无啊？咱是为主，也是为着家己啊！是毋是讲到底，要阮是家己呢？但是今仔日的经文内面是有福音啊，福音伫倒？福音伫遮。咱的财能拢是上主赏赐的。咱今仔日趁着钱也是啥？咱今仔日徛起即间厝也是啥？咱今仔日有法度唱歌学了上帝，弹琴学了上帝，擂鼓学了上帝，也是迄个啥打击乐吼。迄个手摇铃学了上帝，哦，这拢主赏赐的。你讲无啊？手摇铃后埔教会买的，后埔教会有钱会当买这上主赏赐的，会友奉献的。哦，啊，我的手佫举会起来摇手摇铃，这无简单，感谢主。你看哈，莫笑呢，莫笑呢。我的手佫举会起来呢，无有时间呢，无接着呢，无手骨无断去呢。肌肉佫有力呢，这拢上主赏赐的呢，咱会当趁钱，这时间想，哎哟，教会咧呼吁奉献啦，哎哟，我一家伙啊，趁安尼哦，拢无够啊，咱会当趁钱，出去趁着钱，这个才能，这个健康是上主赏赐的。你讲啊，所以你看嘛，有钱人足注意健康的嘛，哦，好啊，辜政府敢有钱无？哦，伊活了当会修，好因囝，大汉囝，辜启云，48岁，胆管炎，发现甲过身，2月发现，12月过身，10个月。好，第二个囝辜成宇，中信集团本地要交互伊的啊，哦，足注意的，健康嘛，哦，足注意的。结果9当前嘛。哦，去参加一个宴席，伫金华结束啊，行出来，为3楼大楼梯跋倒，3楼啊，伊迄个金华有一个迄个2楼半嘛，才半层楼尔。你讲半层楼跋落无啥啊，可能等下无拄好跋落，正拄好，你嘛会当讲无拄好。跋落时磕着头壳，后脑勺。1个月来过身。我即马毋是咧讲孤家的不幸来做啥，我是用即个例，人有够有钱无？有啊，开会着无？无啊。我毋是咧讲上主天罚抑是啥，无，我只是咧陈述一个事实，一个已经发生的代志。咱无因有钱啦，咱无因有钱啦，哦，啊，因若要注重健康，甲 Virgin 规个全台湾 Virgin 拢买落来，拢会使啦。家己起一栋啥，拢会使啦。来运动啥，拢会使。因家己即摆有野球队啊，吼，拢会使。一定足注重健康的，而且家己有一个和信医院啦，但是上帝要甲调转去，就是调转去啊，就是转去啊。所以咱袂用抓准讲理所当然呢。哦，会当拜五去手摇铃，感谢上帝。咱的财能主赏赐。你讲这是啥物福音？这是福音嘛？咱感恩啦。第二，这是啥物福音？福音是上帝知影所罗门做啥？上帝知无？全知全能的上帝一定知嘛。所以伊才无讲哦，你去即个殿有够水有够好，无。你看。上帝甲伊的回答是啥？心得爱正，心得爱诚实，爱正直。你爱诚实咯，伊咧甲提醒啦。你爱诚实咯，吼！你即摆无走偏去嘛？吼！爱诚实，这嘛是甲咱咧提醒。但是上帝说啊，我看中你，也愿意为着我啦，带大家安尼献即个祭啦。上帝敢需要迄12000只牛啊？哈！
上帝敢需要迄那歹势22000只？上帝敢需要遐羊留落来遐油啊？无啊，这羊牛检采嘛，敢毋是嘛是上帝创造的啊？哈，毋是啊，上帝要爱毋是迄个羊、迄个牛啊，是迄个敬虔的心啊，是迄个诚实来敬拜伊的心啊。你欢喜的毋是羊啊、牛啊。上帝毋是大块啊，贪食，毋是啊。上帝是看有即个敬虔的心无，愿意就近伊的心无，愿意诚实来敬拜伊的心无。上帝知啊，上帝知咱的软弱，上帝知影咱无够野，上帝知影咱心内遥远有私心啦。咱即摆问凊彩一个人要健康无，要有钱无，要中乐透无？好啊，有啥物无？好啊。好啊，若是上帝要，咱互上帝有一个机会嘛，吼，来这个，无啦，我这是譬喻啦，吼，咱上帝要赏赐互咱，吼，好感谢上帝嘛，吼，上帝知啊，上帝知影咱需要，上帝嘛知影咱的软弱，但是上帝就看到，哎呀，这个啊，愿意来服侍啊，好来，好，甲鼓励啦，吼，甲鼓励啦，吼，遥远赐下运吼。互伊有钱啊，互伊个国强大，这就是福音嘛。上帝其实拢知，迄个审判，迄个刑罚，迄个手无随就落来啦。这就是上帝的福音啦。这就是这个故事我认为的福音啦。因为上帝拢看见，上帝互咱机会啊。哦，虽望有一寡呢，咱即个信仰毋是互咱哦活甲安尼吼，哦每一工拢足刻，有啦有诶时阵爱刻苦啦吼，是自愿刻苦啊吼，莫帮别人刻苦啦吼，这不过这是另外一篇讲道啊吼，伫遮无讲伤长。上帝知啊，上帝知咱诶需要，知影咱诶软弱，嘿，总是所罗门无嘛，我即边读段圣经，佮读后边吼，我有一个看见，我感觉讲啊，所罗门话60几岁过身，啊，伊后来吼，才会享受啥，啊，佮对咧，伊才会某去拜偶像。以前有一个解说讲啊，娶着歹的某啦，你看吼，查某人就是嘛，我讲这毋是啊，你袂用安尼啊，啊，着去拜偶像的是即个王，哪会讲甲哪像拢查某人毋对，这是足奇怪的讲法嘛，哈。啊，讲啊，敢若是讲伊这个某甲娶歹，啊，问题去拜的是伊啊，敢若讲甲伊敢若是一个，伊敢若是一个布袋戏的翁仔共款吼，互因某安尼求咧行尔，毋是啊，伊有家己呢，伊是一个人呢，而且伊是甲上帝求智慧的国王呢，权力伫伊的手里呢。为什么追求这个？我有一个想法，我家己的解说啊，即边研经的即个看见啊，感受啦。啊，即个囡仔出世是一个足艰苦的状况。咱想嘛，一个大户人家的细姨，而且即个细姨，大家拢知影吼，来甲即家伙啊是足无正当的手段，来甲即家伙啊，大庇有几个某算袂清呢？得经文内面，当然阿比该也嘛是某啊，米甲也嘛是某啊，显个拢是某啊，到底有几个囡仔记袂清呢？伊有几个竞争者呢？啊，伊是细姨生的囝，而且因老母这是全国拢知，来甲因厝是足无光彩的状况，来甲因厝呢，结果伊得到王位，细汉是艰苦过的啦。战战兢兢惊吓啦，伫伊的心内啊，吼，得到王位啊，得到王位一定爱固守嘛，所以有足侪手段，抬迄个吼，甲约啊安怎吼，甲另外一个吼，迄个四米吼，安怎吼来处理，吼处理安尼起来，咱看咱身躯边安尼的人会安怎？哦，足想要糟蹋家己嘛。糟蹋家己是一个国王，啥物得到位啊？我有钱啊吼，所以哇，啥物吼拢用上好诶吼，遮吼哇，上豪华啦吼，糟蹋家己啊，追求遮诶享乐，呢，到一个程度，伫心理学有一个讲
练走机啊，牛虻的练走机啊，什么意思？哇，得到这吼，得到名声吼，得到这，得到名声，得到享受，要求后一个享受，就继续走。得到后一个享受，感觉讲也无满足，搁摕，搁咧追求后一个。所以为什么是练走机 treadmill？ 为什么？因为你走了外拍拼，遥远无向前，你伫咧走，吼、这就是咱人啦。总是伫即个牛虻的练走机面顶，吼，安尼伫咧叫啊，哇，摕着，哇，我要后一个，哎呀，要名声吼，要即个钱吼，啊，要享受吼，要水的厝吼，要享受吼，要水的车，好的车呢，一直摕，因为这是世间来形容一个成功的人，成功的人生的足具体的一个标准。所以咱难免伫即个咱的生活人生内面，会想要爱这，想要爱迄，这是真正常。总是即马毋是讲大家安尼随时就啥物拢无吼，啥物拢毋免追求啊，穿水衫、驶好车吼，这拢无。重点是咱爱知影，咱爱求的是属天属神的分辨力。咱爱有即个清白的即个心神来分辨，讲咱真正咧追求的是啥物，咱真正咧欲的是啥啦？莫走伫即个练走机面顶，一直咧走啊无自觉，搁继续去掠后一项，搁掠后一项，安尼走袂完啦，搁继续伫练走机愈走愈忝，就若像所罗门。伊有世间遮的荣华富贵，但是也无够，所以来啊，无拜过嘛，拜看卖嘛，无带过即个的公主啊来带伊啦，带伊讲啊来啊，阮遮的风俗啊有这有迄吼，啊对伊来啦，因为阮以色列我拢算过，我拢用过，我拢享受过啊，外国的这吼特殊的吼。啊，雕刻即个吼真特殊嘛吼，我拜过即个妖花嘛来拜看卖啦，检查伊的心是安尼啦，试看卖啦嘛吼，有别项的体验嘛，无共款的练走机啊，伊就走伫即个面顶一直摕，结果走前去。所以咱个倒转来看伊即句祈祷，你讲哪会搁咧讲所罗门王好？我讲啊，伊即个时阵搁算有智慧啊，来。暂停一下，这智慧到底是啥？这智慧到底是啥？哦，这是另外一篇讲道啦，但是我足紧的来讲者，这智慧到底是啥？咱看伊后来无啥智慧，哪会头前有智慧？这智慧到底是啥？哦，英语的圣经翻译做 understanding 哈，但是咱伫别个所在吼，我感觉迄个源头较像是迄个啥，得到智慧的迄个树。面顶的迄个果子，哦，分别啊，会晓分别。但是咱是人，我们终究是无法度啦。讲到底，咱无迄个属天的智慧，真正完整的智慧伫上帝遐。所以咱是爱靠上帝，咱才有法度分别，关键的分别啊。这个属神、属灵的这个分别，这个分辨力，这个智慧是爱是为上帝来的啦，吼。所以这个分辨吼，伫所罗门落尾，伊就是无够君我上帝，离开上帝，伊煞失去这个分辨的能力。哦，这是我的解说。但是伫即时，这就做咱的祈祷。我感觉这是咱今仔日应当爱求的，其实是这。一切在目，一切啥？咱即马是资讯爆炸的时代啊！手机啊摕起来，砰一下，一大堆的这个讯息啊，吼，健康的啦、政治的啦、吼、财务投资的一大堆讯息，咱爱分别，什么是正确的，什么是乌白讲的。伫即个时代是愈来愈重要，吼。
愿咱拢有即个分别的即个智慧，即个智慧是为天来，为上帝来。所以所罗门王的祈祷嘛，应当来成做咱的祈祷，咱做伙来读，互咱的心归向伊，来行伊一切道路，守伊所命令咱的律祖的诫命。第一句是啥？互咱的心归向伊，因为咱的心若是尊叹咱家己，就是毋是归向伊，是归向遐的享受，归向遐的欲望，归向遐的毋是属上帝的物件。咱所追求的应当是爱归向上帝。这是再生第一步，是咱的心爱调整，爱归向上帝，安尼一切其他才会顺利。毋是讲断绝欲望，是咱生活都是爱食、爱穿、爱用、爱困，这个欲望是正常的，但是咱的心有归向伊无？那咱的心有归向上帝，一切才会是正确。咱三家头祈祷。亲爱的主上帝，主，阮是人，阮拢有限。主总是阮知，你透过所罗门王的话来甲阮提醒。主，阮实在是应当爱时时刻刻定睛，求你，互阮的心会当归向你；求你，互阮的心会当注心仰望你。阮相信安尼，毋管是阮日常所行所做，阮心内所想，才是合你的心意，才是行伫你的正道，才是真正得到福气的人。主帮助阮，虽望伫生活中有济济引诱、济济的欲望来调换阮，来行偏行离，总是望你的圣神帮助阮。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，实在是归向你的。阮咧祈祷奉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